还是晚了一步，他被别人带走了。在之前的侦查中，我们一直忽略了一个问题，那就是蒋佩瑶的确没有绑架过邢娜，但是她之后去了哪里？蒋佩瑶有一个习惯，她会把每天拍的女孩用日期来排列和分序，而在27日晚上，蒋佩瑶却拍了一张类似于柱子的照片，这非常不符合她的心理状态。我在城外宾馆附近也拍摄了一张类似的照片。也就是说，在7月27日，蒋佩瑶的确跟着被绑的邢娜来到了城关宾馆附近。假设说她真的拍摄到了凶手的阵容的话，那么蒋佩瑶的这次死亡就不是一次简单的谋杀，而是被灭口。另外，在刑警的办公室里面，他也发现了一个处理的非常完美的信封，不管是包装纸还是信封的边缘，都没有任何的手指指纹。我在网上分别查询了7月27日左右所有关于城湾宾馆的搜索记录，在7月26、27两天的时间里面，在城湾宾馆举行过两次大型的招聘会。在邢娜的日记里，她也表示考虑通过招聘而出国的事情。那么，恐吓信、招聘、邢娜被绑架、老邢被陷害之后，蒋佩瑶被杀，这之间到底有什么联系呢？大壮，其实在咱们生活中啊，越是珍贵的东西他越要远离，所以邢娜应该是怕自己的父亲产生愧疚啊、伤心啊等一系列的负面情绪，所以决定以这个招聘的形式出国。恰巧呢，这个集团又想对咱们刑局产生一系列的复仇计划，所以通过这种方式得到了邢娜的基本信息，然后在7月27日的那一天把邢娜绑架到城湾宾馆，然后呢又将刑局成功的诱骗到城湾宾馆，之后导致刑局开枪杀人，然后栽赃刑局畏罪自杀。但是这个局出现了一个他们意想不到的问题，台伟的突然出现在最后关头听到了刑局口中所说邢娜被绑架的事情，那么这个局就会不成立，于是他们把知道消息的台伟也要干掉，所以之后的炸车事件也就出现了。你的意思是说，杀害蒋佩瑶的凶手和绑架邢娜的贩卖人口团伙是一帮人？杀人动机是对上了，但是杀人方式对不上。如果是这个组织，他们完全没有必要使用这么有仪式感的杀人方式。另外，蒋佩瑶身上的标记为什么通过迷宫这个元素？暂时都还不清楚代表的是什么。不管怎么说，我们前一段时间对邢娜绑架案的侦破方向是对的。唐哥，你把邢娜的招聘公司和城湾宾馆的招聘会对比一下，看有没有重合的情况。另外，既然是有组织犯罪，那么就把绿藤市及周边地区近些年
失踪人口情况排查一下，特别是女性，兴许能找到新的线索。哦，另外，从今天开始，排委同志恢复正常工作。台委啊，稳着点。在古希腊有一个国王叫做米诺斯，他的王后受了海神波塞冬的诅咒，与一头功能怪私通，生下了一个牛首人身的怪物。这个牛首人身的怪物不食人间烟火，只爱吃人，刀斧不入。国王米诺斯拿他毫无办法，但又怕丢人，所以就命人建了一座复杂至极的迷宫，把他关在了迷宫的最深处，也就是蒋佩瑶的位置。对不起，我失业了，没有把辛娜带回来。从前有一个河神问一个农夫，我这里有三把斧头，金斧头、银斧头和铁斧头，你要哪一个？结果呢，农夫就把铁斧头拿走了。为什么？那你换了。通过农夫这个提示，他用斧头应该是来砍树或者劈柴，所以铁元素是最锋利的元素，他应该会选铁斧头。一样锋利。那通过河神这个提示，说明农夫曾经把斧头掉进过河里。通过农夫这个身份，最有可能的就是掉的铁斧头。他很诚实，所以会选择铁斧头。没有掉过水里。按照人性的常理来说，人一般都会选择最优于自己的条件，不然那就会产生不合理。就是不合理。这个世界上本身就存在着合理和不合理，农夫他就是喜欢铁斧头，所以就拿走了，就这么简单，怎么了？其实，每个人的内心都存在着一座迷宫，你永远也无法看清那座迷宫的最深处藏着的到底是恶魔还是天使，但是他就是这么做了。就是把人杀了扔进了迷宫里，选择了一种非常不符合逻辑却符合动机的方式。但是你只能凭这些就不去抓他，而选择在这儿盯着这幅画猜测当时凶手在想什么吗？我在邢娜的日记里整理了所有她提到关于招聘公司的材料，稍等我一下。嗯，邢娜失踪的当晚，在城湾宾馆的招聘会上，发现了三家邢娜曾经应聘的公司，其中有两家在已招收的名单里，有几名女孩来自偏远的山区。这两家公司待遇问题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杨宇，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的？
没事儿。既然这个事情已经漏了，我们接下来想的就是怎么去脱身，不要总想着怎么去赢。你有没有听说过那么一句话？幸存者才是胜利者。金先生来了，让他进来。云浪之下。哦，哎，对，老板是，绝对是个叔，您放心，保证是，保证是。行，把他带上车吧。什么意思？我不走。王妹妹，不是应聘打字员吗？我不干了。是，本来就是应聘打字员的工作啊，你简历上就是。我要回家了。我难道给你做了？你他妈的是不是？别给脸不要脸！我他妈花钱把你买过来干嘛的？你让我回去吧，明天就是我生日，我保证。我回去以后马上把钱还给你，我保证。放开！你明天过生日啊？嗯。叔叔，我求你让我回家吧，我妈。我妈还躺在床上等着我治病呢。那么可怜啊！你明年几岁啊？我18岁。小丫头骗子，你他妈在这瞎说！简历上不是说你15吗？不要打我！
哎，小明，对，我是赵总。上个月的财务报表做得特别的不专业，你跟人力那边说，如果下次再这样的话，就让财务那边走人，好不好？好，就这样。王小姐是吧？我虽然你的年龄是这样，陶小姐，在工作当中你要注意，我先说，你再说，好吗？好。唐优，你的年龄？20。24。我看这上面写着你是来自于云南的灵芝县，对吧？那个地方很偏吗？特别偏。是这样啊，唐小姐，我们公司现在招的这个打字员呢，是需要会电脑的，这个你会吗？会。不会。赵先生，我当然不会了啊！你别说这个电脑了，那连键盘是啥我都不知道。你别说那个 C 语言了啊 ，Java 啊 ，Linux 系统。唐小姐，这些你都是从网上看的吧？唐小姐，是这样啊，作为一个农村出来的女孩子呢，这方面不懂不要紧，但是千万不能装，不会就要学，让人觉得你这个人特别的踏实可爱，但是不懂装懂的话，就会让人觉得恶心了。赵总，好，唐小姐，那今天先这样啊，回头让人力资源部门的人给你打电话，好吧？喂，好的，我马上就到啊，千万不要着急啊。好嘞，好嘞，好嘞。啊，德行，还不懂装懂呢，破防我强吧，分分钟让他。得，你先别说话了，让我缓会儿行吗？其实方牧师想说啊，你今天这衣服穿得特别漂亮。是吗？是吧？是，衣服穿得特别漂亮，但是你在上面的那个表演有点儿，不是那么不太到位，也还行。哎，好了，说正事儿啊。这是最后一家可疑的公司，城安宾馆出现的5家公司已经全部排查完了，暂时都还没有什么收获。哎呀，线索又断了，怎么就他妈这么费劲呢？我要回家。啊？我外勤出完了，我要回家。回家，回家。
我们回家。我在前面的公交车站下。这个标志到底代表着什么？阿莫，行了，线索就这么多了，那卡这就卡这了呗。但邢娜招聘这事儿肯定是真的。哎，我建议咱们扩大搜索范围，别老跟眼巴前这几个使劲了啊。上官，上官，你说你直接说呗。巾帼不让须眉，当红女星竟是男儿身。田飞飞呀，啊，是男的，男的。哎呦，长这么女神是男的，漂亮吗？嗯，现在漂亮都是男的。你长得真丑。伟哥，你快告诉这个。行行，我都听见了。我觉得你那屋那海报得换了啊。老弄着没用的，一天到晚。哎，但你说这记者也挺缺德的哈，他这事儿就往外报什么玩意儿啊？还让不让人活了？这隐晦曲折，当面打脸，人都没做明白。你就别在那充当正义使者了。现在的余悸，他不祸害这两个，他都当白活。你刚才说什么？那都白活。不是你，阿展，你刚才说什么？不让人活了？不是这句，上一句。当面打脸，隐晦曲折。当面，没错。干嘛了？红木，他绝对不会当面打脸。红木，我跟你说，你就是跟他在一块的时间太短了，你知道吗？啊。方木这种情况下，你就不要打扰他。他现在脑子里灵光一现，噼里啪啦噼里啪啦噼里啪啦，全是闪电，犹如雷神附体。这雨过天晴之后啊，他自然会告诉你这彩虹是什么颜色的啊。那彩虹啥色的？我还用他告诉他？别老问。太尉，他又有危险。跟了一路了，可以下手了。找什么呢？哎呀，袜子失踪了。据联合国统计，全球至少有510条人口失踪流，失踪人口来自152个国家，中国每年就有800万失踪人口，而且数量也在逐渐增加。到目前为止，公安部共破获了14000多起儿童绑架案和17000多起妇女绑架案，共解救了24000多名被拐儿童和29000多名被拐妇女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当发现少女、儿童走失或失踪后，家属及监护人应立即报案，警方会在第一时间接报后立案调查，不需要等24小时。只要不放弃，总有一天会找到的。
大秀不仅是见证我个人的作品，更是见证我爱情开花结果的重要时刻。还记得那个传说吗？日落之前在圣心教堂前接吻，爱情就会永恒。Sure.